美国42岁男子将7只巨蜥当宠物，最终被当成猎物撕咬分食，发现时已经面目全非，救援人员崩溃尖叫。据《华尔街日报》报道，42岁的罗纳德·哈夫生活在特拉华州纽瓦克市的一间普通公寓里，表面上他是独居，但实际上这间狭小的公寓却充斥着生命的喧嚣。罗纳德养着整整7只巨蜥，它们在房间里自由游荡，从厨房到卧室无处不在。它们摇晃着硕大的头颅，吐出分叉的舌头，长长的尾巴在地板上拖曳，如同一条随时可能抽下的鞭子。其中几只体型甚至长到6英尺，看起来就像科莫多巨蜥的缩小版，肌肉紧绷，眼神冷冽，散发着原始的力量与危险。然而在罗纳德眼里，这些爬行动物不是威胁，而是家人。他像抚养孩子一样精心照料它们，抱在怀里，轻声说话，甚至专门养殖蟑螂来为它们提供食物。为了节省开销，他偶尔也会丢几块生鸡肉进去，看着巨蜥们蜂拥而上，撕咬吞咽，场面惊心动魄。在外人看来，这一切都很怪异，甚至令人毛骨悚然。但罗纳德对此却乐在其中。他是个性格沉默寡言的人，退伍军人的孤独生活让他在与人交往时格外拘谨。可一旦话题转到他的宠物巨蜥，他便瞬间变得兴奋健谈，眼神中闪烁着光芒。久而久之，他的同事给他起了一个外号，叫做蜥蜴男孩。随着异宠交易的兴起，越来越多人开始追求新奇危险的动物伙伴，爬行动物自然成为炙手可热的选择之一。数据显示，美国每年进口的爬行动物超过250万只。然而从捕捉、运输到抵达买家的手中，爬行动物的死亡率最高竟可达 70%。 即便如此，依然有人不惜冒险购买它们，把它们当作家庭的一部分。有时罗纳德会带着新鲜的伤口去上班，那是巨蜥尖牙留下的齿痕，裂开的皮肤边缘泛着猩红，血迹尚未完全凝固。他却毫不在意，甚至会兴奋地卷起袖子，把还在渗血的伤口凑到同事眼前展示，就像炫耀一枚来自异域的勋章。在他看来，那些伤口不只是痛苦，而是一种象征，象征着他与巨蜥之间特殊、近乎畸形的纽带。幸运的是，多年来巨蜥的咬伤都只是皮外伤，虽然剧痛难忍，却不足以致命。他也因此愈发肆无忌惮，仿佛坚信自己与这些野兽之间存在某种默契与信任。然而，命运从不容许人类无限度的挑衅。2002年1月16日，这一天打破了这种危险的平衡。没有人能确切知道那晚发生了什么，唯一留下的只是邻居们嗅到的那股刺鼻恶臭。罗纳德的邻居杰夫·沃恩格最先察觉，浴室的空气突然变得沉重，充满了一种腐肉般的气息，从中空的墙壁缝隙里缓缓渗透，令人作呕，令人窒息。杰夫循着气味很快意识到源头来自隔壁罗纳德的公寓，而那时罗纳德已经整整几天没有露面。接下来的经过只能靠现场的蛛丝马迹拼凑出真相。那天晚上像往常一样是喂食时间，冰箱门轴咔嗒一声，寂静的屋子里回荡着清脆的声响。几乎在同一瞬间，7只巨蜥齐刷刷地抬起了头。它们太熟悉这个信号了，这意味着食物即将到来。巨蜥的瞳孔骤然收缩，喉咙里滚动着低沉的嘶鸣，粗重的鼻息伴随着唾液一滴滴落在瓷砖地板上，腥臭而危险。罗纳德蹲下身去，从冰箱最下层取出装着生鸡肉的塑料盒。就在他毫无防备的瞬间，一只体型最为庞大的巨蜥猛然弹起，沉重的身体如同黑色闪电扑来，尖锐的牙齿狠狠咬住了他的前臂，撕裂的声音伴随着剧烈的疼痛，鲜血喷涌而出，在白色瓷砖上溅开成片触目惊心的血花。罗纳德惊恐大叫，本能的猛然后退，却不知这一动作彻底点燃了群体的疯狂。剩下的巨蜥全都躁动起来，尾巴猛力拍击地板，发出沉闷的啪啪声。它们在他脚边游走，发出嘶鸣，有的猛然立起身子，粗壮的前肢抓挠着他的裤腿，尖爪撕裂布料，试图顺着身体攀爬上去，扑向那盒还未打开的生肉，以及紧握着他的人类手臂。罗纳德的呼吸急促，惊恐在狭小的房间里回荡。而此刻他面对的已不是宠物，而是一群饥饿、完全被猎食本能支配的顶级掠食者。罗纳德慌忙把鸡肉高举过头，企图转移他们的注意力。可就在这时，最大的一只巨蜥猛然腾跃，沉重的尾巴猛抽在椅子上，发出啪的一声巨响，木屑飞散，椅子瞬间翻倒。惊慌中，
罗纳德被迫迅速撕开塑料盒，将肌肉一块接一块抛向空中，屋内立刻失控般混乱。7只巨蜥疯狂争抢，甩头撕咬，沉重的尾巴不断扫击地板和家具，发出震耳的轰鸣。空气里充斥着生肉被撕裂的脆响，肌肉在半空中被直接吞没，几秒钟就消失在他们血淋淋的喉咙里。腥臭夹杂着血腥，弥漫在闭塞的屋子里，令人窒息。然而，当最后一块肌肉消失，他们的饥饿感并没有得到满足，反而在血液味道的刺激下，他们的眼神愈发狂热，瞳孔收缩成一条危险的竖线。就在此刻，另一只巨蜥盯住了罗纳德伤口上流淌不止的血迹，喉咙里滚出一声低沉的嘶鸣，猛扑而来。罗纳德瞬间意识到，这已不是喂食，而是一场狩猎。唯一的生路就是立刻逃出公寓。他拼命转身，想要冲向门口，可慌乱间，他的脚被地上散落的塑料盒狠狠绊住，整个人重重摔倒在地。砰的一声巨响，瞬间改变了局势。7只巨蜥几乎同时扑了上来，厚重的身体压得他动弹不得。冰冷而粗糙的爪子划开衣物，撕裂皮肤，牙齿犹如锋利的刀刃，深深嵌入他的手臂与小腿，鲜血喷涌，溅满瓷砖地板。他拼命挣扎，试图推开其中一只，甚至用尽全力击打他们的头部，但在群体的疯狂与重量面前，这位退伍军人几乎毫无还手之力。他的力气随着失血迅速流失，动作越来越迟缓。有人推测，在袭击的最后时刻，巨蜥们甚至扑向了他的头部与面孔。那一刻，他的惨叫或许撕裂了整间公寓的空气，可隔着厚厚的墙壁，没有人听见。屋内只剩下野兽贪婪的嘶鸣，伴随着血液不断溅落的声响。罗纳德拼命挣扎，血迹在地板上拖出一道道恐怖的印记。他最终挪到了大门口，伸出颤抖的手，试图做最后一次开门逃生的努力，但体力已被彻底耗尽，沉重的门把手他再也无力扭动。几天后，当警方接到邻居报警赶到现场时，他们敲响了罗纳德的房门，却迟迟无人回应。门后传来一阵令人毛骨悚然的声音，急促的窸窣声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地板上爬动摩擦，伴随着低沉的嘶鸣，仿佛整间公寓都在呼吸。警员们再次用力敲门，并呼喊罗纳德的名字，空气中却只有死一般的沉寂回应。最终，警员下令强行破门，铁锤砸下，门板发出沉闷的震响。可就在他们推开门的瞬间，门口似乎被什么沉重的东西卡住了。几人合力使劲，门才缓缓挪开一道缝隙。几乎同一刻，鼻腔瞬间被一股令人窒息的恶臭灌满。那是腐肉发酵的气息，混合着腥甜的血腥味，浓烈到让人胃部翻腾。几名警员立刻捂住口鼻，强忍着呕吐，硬着头皮挤进了屋内。眼前的景象让他们瞬间僵立在原地。罗纳德的尸体就斜靠在大门后，身体僵硬而残缺。他或许在生命最后时刻挣扎着想开门求生，但最终倒在了这里。而他饲养的7只巨蜥此刻正团团围绕在尸体周围，大快朵颐。巨蜥们抬起满是血污的头颅，眼中闪烁着冷冽的光。他们对闯入者发出低沉的嘶嘶声，分叉的舌头快速吐出收回，口鼻间仍沾着尚未凝固的血液，泛着刺目的暗红光泽。空气中回荡着他们撕扯肌肉、咀嚼骨头的声音，伴随着血水滴落在瓷砖上的啪嗒声，诡异的让人心底发凉。罗纳德的面部几乎完全消失，只剩下一副血肉模糊的空洞，裸露的臼齿惨白而刺眼，像死亡在嘲笑。警方与赶来的野生动物管控人员合力驱赶这些巨蜥，可它们异常顽固，凶狠地守护着猎物，尾巴横扫地板，发出沉闷的拍击声，仿佛在警告任何靠近的生物。最终，经过反复拉扯和捕捉，7只巨蜥才被逐一制服。大部分被送往野生动物保护区，而其中体型最大、最具攻击性的那只，因为表现出极强的攻击性和威胁，当场被处死。然而，即便尸体已被解剖检验，谜团依旧存在。罗纳德究竟是先因心脏病或其他原因猝死，之后被巨蜥分食，还是在那天被自己视为家人的宠物们集体撕咬，活生生吞噬致死？官方始终未能给出确切结论。可有一名参与调查的警员却始终坚信，现场的一切细节都指向同一个真相：罗纳德并非自然死亡，而是死于一场罕见而恐怖的群体袭击。他被自己亲手养大的孩子们活生生啃食殆尽。他指出，
罗纳德的尸体倒在门口的姿势，清楚地表明他在生命最后时刻正拼命挣扎，试图打开房门逃生。但那几只体长6英尺、力大无比的巨蜥完全有能力将他扑倒在地。更何况，罗纳德生前几乎每个月都会带着伤口去上班，那些被巨蜥咬出的血痕，连同事们都亲眼见过。这足以证明，他的宠物早已表现出攻击性，只是一直被他忽视，甚至美化为亲密的玩闹。那么，那些被他当作家人的巨蜥，是否在最后一刻真正背叛了他？答案或许永远不得而知，但这种可能性却极其真实。罗纳德的悲剧让人想起一个冷酷的事实：人类被自己驯养的异宠反噬，并非孤立。许多人沉迷于饲养稀奇古怪的动物，感受着异域新奇的刺激，却往往忘记了这些生物依旧保留着野性的獠牙与本能。每一次购买，不仅让自己置身风险，也在无形中助长着庞大而隐秘的非法宠物交易产业链。然而，危险并不仅存在于异宠之中，哪怕是那些看似熟悉、温顺的动物，也可能在特定时刻化身为致命的杀手。